坍塌的房舍中找到生还者，立即定位叫唤搜救队员。高雄市人大义消分队副分队长叶家耀所训练的搜救犬利盖尔，今年参加国际搜救犬测验，成功通过高级认证，是全国第一只由义消人员自主训练且通过高级认证的犬只。起来，来，跟着，那个。远距离控制，中间叫停，利盖尔一样稳定停等。考试有10项的控制项目，确认搜救犬在不同环境中同样能克服天性，接受训犬员的指令达成动作。而会想要自主训练搜救犬，是因为主人叶家耀参与维冠大楼倒塌救援，看到搜救犬真的能快速寻获生还者而产生的想法。那有看到搜救犬在现场实际的作用，而且效能很好。那回来之后，我们就有几个伙伴有去跟当时的那个大队长讲说，我们想练狗。那大队长也很支持。那我们进来之后，我们就开始获得这中心这边一些教练的那个教学还指导。那我慢慢的培训起来。那我们现在我们的局长和科长他们也很支持我们训练的犬只。那所以说他们就给我们很多那个必要的资源，这样子，所以才有办法去练狗。利盖尔是德国狼犬，2岁从日本来到台湾，今年已经7岁。和专门的搜救犬不一样，平时是和叶家耀同住。要成功驾驭德国牧羊犬固执的个性，完成各项训练，叶家耀可是煞费苦心。就是要跟他磨耐性，要跟他有一个磨合的时间。好，那因为现在我们练狗的方式已经不像以前一样是用打骂的。我们都是用引导，犬只跟我们是有距离感的。你像我们开始培养那个感情的时候，有可能会跟他晚上陪着他一起睡觉啊，还是说做一些比较亲密的动作啦，还是说带他四处去散步，去到没有人的地方跟他培养一些感情。那慢慢跟犬只建立起那种强烈的连结。那对我们以后训练啊，还有一些工作上的那个会比较好。消防队支持义消增援救援的理念，平时会有领犬员上课增进犬只知识、训练技能与考试内容，训练时也会从旁协助。除了自己的工作时间以外，他们必须要挪出一些空暇的时间过来。那其实像我们那个副分队长叶家耀，他就是会 call 大家礼拜天过来。整个义消做一个集训这样子，那我就觉得这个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。那他们自己也很用心，很花时间在培育搜救犬这方面。那今天获得的这个成就跟成功，都是有赖于他们平时的努力这样。通过高级认证，利盖尔将往国际最高阶的 MRT 搜救犬迈进，为国际人道救援贡献力量。记者吴佩珊高雄报道。